这个是咱们冰箱的心脏压缩机，我们看一下它的内部一个结构。可以看到下边这个地方有一个线圈，也就是我们的一个电机，它的线从这个地方进入，电机带动这个前边的这个气泵，那么气泵压缩的制冷剂会从这个高压管流出来到我们压缩机的外边。那这种压缩机出现故障之后我们的内部结构是没有办法检修的，我们只能从这个地方检查它的一个线圈的电阻值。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它有4根线，那么这2根它是一个电源线，另外这个地方它有一个工作电容。那么这电源线它是插在这个过载保护器和下边这个启动器的右侧，也就是说这个压缩机的运行单这边是启动单，上面是公共单。我们首先把这个启动器给它拿下来，然后再拿掉上面的这个过载保护器。现在我们看到的是有3个接线桩，那么这3个接线桩我们直接用万用表的欧姆档进行测量。首先把这个表笔放在上边这个公共单和这边的运行单来测量，它是 36.2， 那么测另外一边是 33.4。 那根据电机电阻的规律，2个小的相加等于大的，那所以说我们测量最下边的2个电阻值，它应该在 69.5 左右。经过我们的测量，它是 69.3， 说明基本可以对得上，那就说明这里边的线圈其实它是没有问题的。这个时候如果压缩机不能启动，我们还需要来检查这个冰箱的启动器。这个启动器在正常状态下测量应该在20欧姆左右，那么我们经过测量是 17.2 欧姆，那说明这个启动器也没有问题。那启动器和线圈都没有问题，如果这个压缩机依然不能启动，那就说明它内部的一个机械出现了问题，也就是说这个电机在内部它带动的是后边一个气泵，那如果这个气泵它出现了机械故障，造成运行不了，那这个电机它也是没有办法启动的。